晴空万里，海边等你，小伙伴们，咱又来围网抓货了，一起出发 ，Go Go Go！ 那外围的是我的地笼，全都是地笼哈。那边是当地的大娘，他们正在干活，他们正在掏那个海瓜子，小海兔，来来来来来上，哇塞！这个时候要是来个火锅涮海兔，那是比较 beautiful 啊 ，very nice， 哇塞！收收收，哎，好多啊，看到了没？哇塞，全是小海兔，这个还有宝宝了，是不是？哎呦我去，您给我上来吧，发财了！哎，这个梭子蟹好小，好小的梭子蟹，不要嫌弃。这里又来海兔，走，咱们去水多的地方看看货多不多哈。Go go go， 出发了哦！现在是大潮呀，连底货都给它卷上来了。哇塞，这个大海螺，我去，好大！猫眼螺，沙滩的解压神器，给它清洗一下。哎，这个猫眼螺好大，这个应该是被浪给吸附了，要不然它这个肉开的老大了。哇塞，漂不漂亮 ？Very nice， 非常漂亮。哇塞，这个回家移动指定吃不了，收了它。这里又来一个，哇塞，这啥玩意儿？哎呦我去，赤甲红呀，干啥呢？干啥玩意儿呢？你要咬我吗？海鲈鱼，哎呦，这个受伤了，这个不要哈，这个正好也死掉了，给它放生的吧。哇塞，好多猫眼螺，好多猫眼螺，我去，好解压呀，嗖，收它，嘿嘿，小海螺，海螺两个，收它，哇塞，花盖蟹。小花盖儿，你给我上了吧，小老弟，来，这里又来一个。小花盖儿，你给我上了吧，小老弟，好多，好多花盖蟹，海螺我都不爱捡了，这个大。哇塞，这个好大，这个。收它，又来一个猫眼螺。哇去，这个猫眼螺这个肉啊 ，very nice，very beautiful， 收它。小海螺两枚。但是白天鱼不多哈，如果要是晚上的话，鱼特别多。这个地方水还没有完全退下来，等会儿这个地方退下来，货更多哈。嗨 ，hello， 你干啥玩意儿呢，小老弟啊？你干啥玩意儿呢？哇塞，大潮有大货是不？好大这个，我的乖乖，这个好大呀！给他收了，那枚囊中之物啊，海螺，今天有的吃了。今天回家以后，满满的一顿大餐。这还不是爆筐的节奏吗？哇塞，好多呀！哎，这里还来一个，我就喜欢抓螃蟹哈，我就喜欢抓螃蟹。这个也不小，这里还有个皮皮虾。哎呀妈的，这皮皮虾，哇塞，这皮虾不是很肥哈，但是还可以做个椒盐皮皮虾，一定非常 nice。收了。这里哇塞，这里又来一个赤甲红，嘿嘿，你给我上了吧，小老弟，这里两个，好像三个，哇塞，这是遇到螃蟹窝了吗？我去，收，来，这个死掉了，不要哈，扔了哈。今天收获还是挺不错的哈。好了，小伙伴们，咱们下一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